看，好帅啊！是真的好帅啊！不过他旁边那个大婶，该不会是他女朋友吧？多大人了，连小女孩的飞醋你也吃？才知道。你要这样的话，将来不知道你还要吃多少的醋。就你这脆弱的泪腺，能行吗？那你舍不舍得让我哭啊？圆圆，你可不可以答应阿姨一件事情？阿姨，您说。阿姨希望，以后不管你跟君君的关系发生怎样的变化，或者你们之间发生了什么事情，阿姨都希望你善待君君，不要成为那个惹他哭的人。君君，如果将来你真的遇到了让你很难受很难受的事情，你就哭出来，我会在你晕倒的时候从你背后接着你。干嘛啊，今天这么肉麻？因为我爱你啊。我不是大婶。就是大婶。我是大叔。